这一大早的，你给我菜卸下来，马上你去庄上又干啥了？我昨天看不出来，我去买对菌。我在出摊卖菜，你给我3轮的开都给我使啥呀？你马上你快点卸下来吧。你卖菜跟我有啥关系啊？我卖了再说，你想咋就咋。哎呀，你别搁这找事啊！我整天卖菜挣钱，你别耽误我挣钱，你卸下来吧。哎呦！啊，你不给我打把手，你还管我啥账啊？你管这去吧。哎呦，我咋给你打把手啊？你说你我这菜你弄完咋卖呀？啊，高远，你还能把你看咱妈这，你还往上装呢，你别再装了，别再装了，中不中？啊，我装了，我去卖对菌，你不要装去啥的。我3轮去买菜的，你知道不？爸，姐，俺妈给这菜给弄的，出摊不叫出了，他比使这3轮去买马上去。你轻微添乱，我不是说你的。那过年就这2天，这还卖菜要紧，你卖跑这早晚卖。哎呀呀，这会不用你拉，打个电话你都来了。我管这些话。你装这卖跑这早晚卖都。我都不知道了，我出去你这菜弄到胡连才给我搁到了。那去年就这2天了，叫孩儿赶紧给他菜处理处理。你管这些话了是吧？啊，恁不给我钱，我再不想那买啊，打这买了，我裤子没买，鞋没买，啊，你也不给我钱，我不想那办去。那平常少给你钱了不？你都给他动动，这会儿你没钱呢，少给你钱了不？我不管，你给我弄这，你还给我弄上。我钱吧，赶紧装这会儿，净咋整的？我都不知道了啊！你说你卖麻将机重要呀，还是我卖菜重要？我出去出个摊，你不给我帮忙那都算了，那家里忙我也知道。哎呦，我不想说你卖菜赖我啥事啊？你这东西，卖菜挣钱你也不给我。这菜就这2天天不给你，我在养活俺这一家，挣还不给你？你说他妈没搁家，你平常少抠了问我要了啊？那你平常给我是应该的，你这孩儿你就应该给我。平常给你的钱你都给他动动，这会儿你买这买那，这还不找事你急溜。你瞅着俺爸这好久，你不搁家他还这好久啊？不搁家他比这个还要离谱，还比这个过分。你把这些话。我瞅你那女人呢，你就是找打，你给我上过去吧，你赶紧抓钱走。你这很倒了，我收着你。大飞啊，什么剩这2天都过年了，赶紧给这点菜卖卖，咱不进的，卖点好回来过年。啊，我知道了吧？不敢再进，人家卖不出去了都。啊，趁这2天大概天了，赶紧给他卖卖，给他卖完，稳定。啊，你搁家忙吧，等我走了。啊，赶紧收拾收拾走吧。啊，高远。走了，卖完了早点回来啊。中啊，咱把这个不是卤肉了吗？给咱打招呼。好啊，那我就走了。好，以后不用给我做饭啊。中啊。这过年就是要吃大鱼大肉的时候，你看俺公公剁了一筐肉，现在俺们准备要卤了，给点肉放到这锅里头。这肉也是炖了3个小时，差不多已经快熟了都。俺公公卤的肉，因为玉涵俺俩不吃肥，俺俩就下饺子吃。中啊，嫂子。卤好了，来，这边聊天好啃啊，闻着都可香是吧？这味儿出来了。那给我也捞点嘛。你看你这俩孩捞能少了你来了，看你慌的，吃了你成慌。妈，干活没有你，吃饭有你。咦，看你爷俩那劲儿啊！那我再不知道吃饭还中了呀？那又没说不中，你平常帮帮忙。有饺子下说咱吃饭啊，中啊。